在遥远而神秘的非洲大陆上，有这样一种神奇的树，它被人们尊称为生命之树、救命之树、万能之树。它是文化和精神的象征，它就是猴面包树。它之所以被称为生命之树，是因为其拥有令人惊叹的储水能力。猴面包树就像是一座天然的绿色水塔，在雨水充沛的季节，它会竭尽全力地吸收并储存大量水分。当旱季来临，整个非洲大陆陷入酷热与干旱的绝境时，它便成为了众多生物的生命源泉。大象迈着沉重的步伐缓缓走来，用长长的鼻子轻轻触碰树干，猴面包树便无私地给予清凉的水流，让大象们得以驱散干渴的折磨。机灵的猴子在树枝间欢快跳跃，熟练地摘取树上那饱满的果实。这些果实不仅个大味美，还富含丰富的营养成分，是猴子们在旱季里最珍贵的食物来源。而救命之树的名号，则源于它对当地居民的重要意义。在艰苦的岁月里，猴面包树的每一部分都能为人们所用。